这是三重机场捷运站，是吗？对，我们今天要去哪里呢？去看烟火。我们要去万人一起唱情歌，大稻埕情人节烟火，耶！人挤人，这个不是个好的选择。I don't care。机场捷运体验。对，三重坐到台北站，再走路去北门。不要太在台在这，好不好？啊，人太多了。不爽。大的情景。看不到了。惊死啦！